让你躲！不可对门主，不可对门主无礼。老太君，他真的是个废物！我刚才那一拳只用了80%功力，就把他吓愣在原地。要不是您出手，我已经把他打死了。他当门主，我们不服！不服！不服！门主勿怪，他们不懂事。的确不太懂事。你什么态度？小心我废了你！我们好不容易请来了雷师兄，不让他当门主，非得找什么听上面安排这个废物。老太君真是糊涂，不是糊涂，是迂腐。奶奶，您看大家都站在雷师兄这边，您也是有资格钦定门主的，为何非要听从北武盟这样无理的安排？柳叔说的不错，老太君，在下虽只是唐门的挂名大弟子，但若唐门和柳叔需要的话，在下也定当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的。唐门这种百年大派，就算示威，财力积蓄也还是深厚的。我若是趁热打铁拿下唐门，不仅能够将万贯家财收入囊光，还能抱得美人归。多谢雷公子的好意，但此时此刻，他已经是门主了。您非要让他做门主是吧？也行，但是他要想掌管咱们唐门，必须拿出点真本事来。凭什么？他哪里比得上我们雷师兄啊？我真的不想当你们的什么门主，我只想清清静静。想要清静，还不容易。只要你让他们信服了，自然就清静了。是个老狐狸。北武盟大比举办在即，我唐门衰败，如今连参加出筛的6名弟子都凑不齐。如今既然你是门主，那训练弟子的任务就交给你了。只要你将他们训练出来，他们勤服你，自然就不会吵到你了。老太君，这不可！不可！奶奶，此等重任，怎能轻易交给一个废物？奶奶，雷师兄已经答应帮忙训练了，现在让这样一个只图安逸享乐的废物来接手他们，这不是把唐门置于生死边缘吗？老太君，唐门虽然凋敝，但还是有救的。若我亲自训练，只需7日，大家实力一定会突飞猛进。到时助唐门夺取北武大比的参赛名额，必是易如反掌。是啊，怎么能不用雷师兄呢？大师姐，你快说呀！雷师兄，不是的，你听我说。你们真的是吵死了，能不能把嘴闭上啊？老人家，刚才听你说你们还差1个名额，就让那个拿扫帚的跟我练3天。3天以后，你们在场的所有人，除了这位老人家，都不会是他的对手。3天，没人是这个瘸子的对手。就他，奶奶，这个废物什么本事都没有，大话倒是张口就传。若是他真的当上门主，他们就完了。老太君，俺想跟大家一起跟着雷师兄训练。好，李严听令，从今日起你就跟着门主，3日后我们拭目以待。好，除了这个瘸子，其他人跟我走，我倒要看看3天后他怎么打败我们。走。都是因为你！你说你现在你这叫什么？你再多一句嘴，我马上让你下山。那门主，俺现在我去睡一会儿，你去挖点鱼粮，一会儿去钓鱼。钓鱼，真是个只图享乐的人，3天后要被笑死了。喂，把那个杆拿上。这鱼竿怎么这么重？怎么可能，门母？我靠，把他当恶人岛的那帮废物练了。拿这根吧。走。俺现在手里这根鱼竿有多重啊？你那根轻，500斤。那您手里这根呢？我这根也轻，5000斤。
老太君让他带人训练，他却在这钓鱼。哎，哈哈，瘸子李，你怎么越练越虚啊？连鱼竿都拿不稳啊！我们还等着3天后你把我们打败呢。走吧。师傅，俺实在支撑不住了。骨骼惊奇，意志力也算不错，我没选错人。放下吧。从今天开始，未来的3天，穿上这身马甲训练。行，不就是件马甲吗？我穿。师傅，你这件马甲要多少钱？这个你别管。未来的3天，无论是吃饭、说、做任何事情，都要穿着它。没有我的命令，一刻都不许脱。奶奶，停！你看雷师兄多厉害，这才3日，就连我们这年龄最小、武学功底最弱的弟子，功力都成倍增长了。不知杨门主那边怎么样了呀？那个废物门主整天带着瘸子里捉鸡、钓鱼、满山跑，根本就没有训练。现在还没来，说不定是知道自己牛皮吹大了，不敢来了吧？这个没用的人滚了也好，反正来了也是要被碾压的。北武盟的出筛负责人，负责北武大比前所有门派的出筛测试。展长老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。不必远迎，我是代表北武盟来筛选唐门的参赛资格的。奶奶，出筛不是4天后吗？怎么今天就开始了？出筛就是今日，从最末等的门派开始，7日后那是结束时间。唐门位列倒数第一多年，不从你们开始，从谁开始？盟主有令，若唐门不能通过出筛，则从北武盟除名，从此再无唐门。什么？通不过出筛，门派就被除名了？唐门好歹也是100年大族，说除名就除名吗？我们才跟雷师兄学习3日，虽有进步，但是……你别担心，这3日大家进步已经非常明显了，而且我相信大家一定会竭尽全力守护唐门的。大师姐，我们一定会全力以赴，相信我们！相信我们！相信我们！看来是早有准备啊。那便开始吧。我们门主还未到，出筛还不能开始。唐门何时有门主了？奶奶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等那个废物？测试场在哪？请带路。弓箭，弓箭，这么简单？看来天不亡我唐门啊！玄铁重弓，这不是盟主的御用武器吗？传闻说重达600斤，再加上所配的玄铁箭矢，一根上百斤重，一般人拿都拿不起来，更别说射靶了。这场比试没那么简单。第1轮测试，力量测试。参选者用玄铁重弓射击9贯，总共10支箭，10个9贯，射中半数及以上者合格。确定这是出筛测试吗？这谁能通过呀？就是啊，这明显是不想让我们唐门参加大比嘛。门主，我要是把这铁马甲给脱了，我也能拿起来。不许脱。今年北武会与往年不同，恶人岛10大恶人及其岛主会来观战，甚至南域还会派使者过来交流，因此选拔比往年更加严格。所以就更不能让一些不入流的门派混入其中。你们想要获得资格很简单，3轮测试，2轮至少过6名弟子。如果你们觉得困难，也可以弃权。看我干嘛？奶奶，您还对这个废物抱有期待？展长老，
我们绝不放弃，绝不放弃，绝不放弃，绝不放弃！那就开始考核吧。我先来，我来。门主，他拿起来了。人家跟你能一样吗？人家好歹是个正式弟子，你就是个扫地僧，还是个零基础。机智，合格。李岩，恭喜唐林师兄！我来。唐门虽然没落，但门中拔尖的弟子还是有两下子。唐睿中7支，合格。唐顺中6支，合格。唐柳书中8支，合格。雷鸣中10支，合格。雷师兄就是我唐门的希望。奶奶，咱们内门弟子加上雷师兄，我们5个成绩都不错。现在只需要雷师兄训练的小弟子中有1位能够晋级，咱们就可以参加北武大比了。大师姐，你放心，雷师兄训练我们很努力的，我们一定行的。李岩，你也要好好准备。奶奶，他准备什么准备？我们就差1个名额，不需要指望贪图享乐的废物。下一位，雷师兄，看我一把过，给你长长脸，也让某些废物看看，学习学习。好。他居然拿起来了！杨门主，要不您回去睡，这风大，省得着凉。毕竟体弱虚。哪来的臭苍蝇，吵死！你等会儿再看你怎么丢死个人。唐烨，我怎么教你的？气沉丹田，重心放低，呼吸放缓，2长1短。重功落地，失败。后面的弟子要吸取教训，不要一味的只会用蛮力。是。600斤，我要把这马甲脱了，拿起来应该不会吃力。你脱一个试试。门主，那就搏一搏吧。我来。重功落地，失败。下一个重功落地，不合格。第1轮测试即将结束，唐门的弟子还剩2个，请抓紧时间。我来。瘸子李，你赶紧滚回去！不怕把你剩下的那条腿给砸瘸喽！安静，安静！李岩，你上去试试。奶奶，门主，我去了。难不成这几天他真的突飞猛进了？他竟然把弓拉开了！拉开弓算什么？要是能射中才算得分。话不能这么说呀，
瘸子李什么资质，他竟然都能拉弓。他竟然还射中了！啊！原来你一直穿着这个。门主不让脱呀。果然很好。一把不合格。废物培养的就是废物，跟雷师兄完全就不是一个档次。我来。废物，非要上去丢人现眼。门主，对不起，我给您丢脸了。还有2场比试，我要是把这铁背心脱了，我一定我可以。距离3天还差1个时辰，我说了，不到3天，不许脱。擦边5根，合格。他可是我们师兄弟中年龄最小的，能在3日内迅速成长，离不开雷师兄的调教啊！还是我们雷师兄厉害啊！第2轮测试，轻功测试，10秒数能到达终点就算合格。这一轮我先来。唐柳书8秒合格。8秒，大师姐太厉害！唐林9秒合格，唐瑞10秒合格。雷鸣7秒合格。7秒，不愧是雷师兄啊！你们剩下的弟子谁先上？杨门主，用不用我的人先上？去吧。叫你一声门主，你还给我装上了！看初筛结束了，我怎么收拾你！我来。不错，稳住了，小山有希望。不愧是雷师兄教导出来的。啊！唐山15秒不合格。掉落不合格。我来。到。8秒，9秒，马上就要到了，小叶一定行的。10秒了，快，10秒过了。唐烨11秒不合格。11秒已经很不错了。这一轮对他们来说确实太难了，看来要全军覆没了。怎么就全军覆没了？我们还有一个人，李艳。李岩，这2个罐子还挺轻的，10秒应该没问题。没想到这废物还真能走断。重心不稳，头重脚轻，连基础功都没打拉实，他走不到头的。不行，马上要中了，我得更快点。不好！李岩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掉落5分。第2轮合格者不足6人，果然连过都过不去。不行就是不行，废物就是废物。还好当时门主没选我，选我，我也完了。杨信，我曾预想过你不行，但没想到你这么废物。3天时间呢，他连最基本的冲线都做不到。看来
你根本就不配做这个门主。门主，对不起。不是还有一场吗？那我这马甲不到时候穿着吧。第3轮实战测试，唐门众弟子与北武盟守擂人过招，坚持30秒则算合格。若有人能直接击败守擂人，则可直接代替门派获得参赛资格。这一轮若再无6人过关，则直接解散。30秒，这么简单？我感觉没那么简单。别担心柳树，无论守擂人是谁，相信我。有请守擂人。方青云，守擂人竟然是北武天榜前3的方青云，此人极其凶狠毒辣，符合双形拳，蝉联北武天榜前3数10年。跟他打，别说是30秒，3秒也无异于找死啊！展长老，这未免太过欺负人了。若是这样，老夫不介意上去跟他过2招，生死勿论。您误会了，跟大家过招的不是他。真以为我会屈尊降贵来跟你们动手？徒儿，上来吧。他是这次北武大比的冠军，最强候选人。我让他来跟你们动手，也让你们提前知道什么是天才。别说20秒了，你们这些垫底的门派，在我手里，能过20秒就算你们合格。至于打败我，直接晋级，那就别想了。狂妄，让我来会会你。好强！师兄，没事吧？没事。我来会会你！我来！方群，你欺人太甚！让我来会会你。20秒，雷师兄一定行的。感觉你有点眼熟啊。当然眼熟了，我们雷师兄那可是我们大仓年轻一代排名前200的存在，怕了吧？哦，我想起你是谁了，你是我师兄方恒的狗腿子，现在来个破落的门派，还被当成救世主了。住口！15了，16、17。强如雷师兄，在他面前都这么不堪一击吗？北域何其大，在真正的天骄面前，我们只能算是蝼蚁。我来会会你。是吧？现在可以脱了吗？到时间了，我会告诉你。圈子里，你干什么？让他送死吗？圈子里，快回来！还嫌不够丢人吗？回来！瘸子，没想到还能躲，看你这次还能不能躲得下去！师傅，可以脱了吗？师傅，喊谁都没有用。
铁马甲，一件就重达1000斤，他竟一直背在身上。怎么变得这么快了？还躲？躲有什么用？谁说我要躲了？快，好快啊！徒儿，我果然没有看错人。混账！敢伤我徒儿！瘸子里危险！李安，快躲开！小辈比划，长辈插手，要不要了？废物门主想干嘛？上去找死吗？